大家好，现在进入第7节，我们来看一下流水线的数据通路。首先呢，我们想一下流水线的数据通路应该怎样设计。这个图呢，是上一节里面的多周期的数据通路。我们来想一想，这样一个设计对于流水线它适用吗？我们回忆一下，在上一节呢，我们讲过结构冒险。什么意思呢？就是有可能在同一个周期里面，有一条指令在取值，而另一条指令在仿存，在读或者写数据。所以呢，对于存储器这个部件，它就冲突了，就发生了结构冒险。那解决方案呢，就是把指令存储器和数据存储器给它分开。除此之外呢，我们想一想，这个图里面是不是还有某些地方对于流水线它不适用呢？其实呢，我们回忆一下多周期的设计思路，就会发现这种设计方式对于流水线它确实是不适用的。为什么呢？因为多周期是把它分成多个节拍，那么一条指令在每个节拍只干一部分事情。所以呢，为了节约硬件，我们就把功能上差不多，比如说都是做加法，但是从时间上呢，可以分布到不同的步骤里面去做的事情，给它用同一个硬件去实现了，那就是这个 ALU。 我们看是不是不管 PC 加4，还是计算一下 branch 它的地址，还是比如 R 型指令来做这个一般的算术逻辑运算，以及仿存指令去算内存地址，通通都是用这个 ALU 去计算的。在多周期里面呢，我们是不是在第1、第2和第3步都用这个 ALU 进行了运算？但是呢，现在我们是要做流水线，这样一个思路呢就不合适了。因为在上一节我们也看到，用流水线呢，就是前一条指令在当前这个周期用过 ALU， 那么下一个周期呢，就是它后面一条指令也要使用 ALU， 对吧？那么如果是用流水线，就一定会发生结构冒险，因为前一条指令对某一个部件的第2次使用，一定会跟某一个在后面的指令对该部件的第1次使用产生冲突，那这就是一个结构冒险。那怎么办呢？我们想一下，现在这个需求是不是变成了在任何一个指令中，我们对同一个部件不要使用2次？这个需求是不是很像单周期的实现？因为单周期呢，就是在同一个周期里面要做完这个指令，所以每个部件最多被使用1次。因此呢，这样一个单周期的数据通路就更加适合采用流水线去执行。我们看是不是把指令存储器和数据存储器分开，把这个加法器和 ALU 也分开，恢复成3个。这样呢，我们是不是就可以保证在同一个周期里面只可能对一个部件使用1次？当然，大家如果思维比较缜密的话呢，会立刻想到对于寄存器这个东西肯定会发生同一个周期有指令在读寄存器，有指令在写寄存器。但是呢，这也不要紧，在上一节呢我们就讲过，我们可以规定对于寄存器呢，它的读和写各自占半个周期，这样就可以解决这个冲突，就不会有结构冒险。这样呢，我们就把单周期的这个数据通路大概的分成这么5个阶段，就刚好对应到流水线的这5个级别。在这儿呢，我们注意一个细节，就是在这个图里面呢，数据基本上是从左向右去流动去传递的。这样一个方向呢，就特别的适合于用流水线。但是呢，有2个例外。第一个例外呢，就是这边，这就是跳转指令算出来的那个地址，要在这个级别算完之后呢，在下一个级别再写回到这个 PC 里面来。第2个例外呢，就是在写回这个阶段，它需要去写寄存器。
这个情况呢，就有可能是 R 型指令，也可能是 load 指令啊。通过一个2选1，不管是运算结果还是内存数据，总之在这个阶段才写回寄存器。这2个例外呢，都是数据由右边向左边传递，这个方向呢是反过来的。这个反向传递呢，其实就会破坏流水线。在上一节呢，我们也学过，比如这样一种传递，其实呢会产生控制冒险。也就是说，前一条这个 branch 指令还没有确定往哪儿跳，这个时候呢，下一条指令就要进行取址。那第2个例外呢，毫无疑问就是会产生数据冒险。大家回忆一下，我们在上一节讲过。另外呢，大家可能会看到这儿，说这个地方把 PC 加4向左写回 PC， 这个算不算是从右向左流呢？这个不算，因为 PC 加4写回 PC， 这整个是在第1个阶段去完成的。而我们说的从右向左，指的是从后面的某一个阶段向前面的某一个阶段的这部件去传递数据。那么这个单周期的图，我们该怎样去改进，把它变成流水线呢？我们先来看这样一幅图，就是假设有这样3条指令依次执行，并且每条指令呢拥有一个独立的数据通路。当然，每一条指令它的数据通路呢可以画成这样5个步骤，所以呢我们就画了这么3行。然后呢，既然是依次执行，那么把这3个数据通路给它错开一个周期。这样呢，我们竖着看，只要在同一周期里面，我们对同样一个部件只有1次使用，那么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就只需要准备1套硬件，就可以让这些指令流水执行了。那么我们看的这个图，想一想单周期的设计该怎样去修改或者说改进呢？我们不妨看这里，在这个级别里，这个 ALU 呢是要去运算的，那么它的数据来自于哪儿呢？显然来自于上一个级别。当然，上一个级别呢是包括了读寄存器，也包括了指令译码。那么当然，如果是 load 指令，它这个加法运算呢，一个是来自于寄存器，另一个呢来自于立即数。但是呢，我们想一想，这个 ALU 是在第4个周期才进行运算的，而在第4个周期，这个寄存器在干什么呢？寄存器也在进行读，它是对下一条指令进行读取。这个情况呢就很有意思了，也就是说 ALU 它需要的是这个部件在上一个周期里面所产生的数据，而这个部件在本周期它也是工作的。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大家想一想，在讲多周期的时候呢，我们说过多周期现在不用了，因为它的这个提升是有限的，但是它有很多好的思路可以给我们提供参考。那么我们回忆一下，这个情况跟多周期是不是很像？在多周期里面，是不是也要 ALU 在当前这个时钟周期要运算，它用的是上一个周期寄存器所读的数据。那当时呢，我们讲过解决方案，就是在前一个周期把东西读出来以后呢，放进一个存储部件，让这个部件把数据存到下一个周期去使用。大家仔细回忆一下，我们还特意讲过，如果总是前一个周期产生数据，后一个周期去使用，那么中间这个存储部件就不需要特别的写控制，对不对？那个思路呢，在现在在流水线就是很适用的。我们很容易发现，不光是寄存器到 ALU， 还有比如说 ALU 它把地址算好之后呢，要等到下一个周期才拿这个地址去访存，所以显然这个地址也是需要暂存的。那我们很容易想到，如果用流水线的话，前一级和后一级中间几乎一定是需要一些暂存部件的。这样呢，这个流水线有5个级别，
那么就有4个交界的部分，我们就在这5个级别的中间4个交界处呢，去增加4组暂存部件，也就是4组寄存器。这4组寄存器呢，它的命名很简单，比如说第一组呢叫 if-id 就是因为它处在了第一级取址和第二级指令译码的中间叫 if-id。那么第二组呢叫 id-ex 等等，以此类推。这样呢，这个流程就比较清晰了。比如说在第一级呢去取址 ，OK， 这个指令取出来之后呢，放进了这个地方去存储。为什么？因为在下一个周期我这个指令才会过来译码，但是在下一个周期这边又会取一条新指令所以每次取指令之后呢，就要放到这个寄存器组里面去暂存，等到下一个周期去使用。同理，在第二级就有这么一些数据要暂存到2、3级中间这个寄存器组，以供下一级去使用。也就是说，凡是准备让下一级去使用的，而本级在下一个周期又会发生变化的这些数据，就要存到这个寄存器组里面去。现在呢，我们以 load word 为例，看一下用流水线去执行 load 指令大概在每一个级别干什么事情。在第一级呢，取址是这个样子的，就是根据 PC 呢确定指令地址，并且是读指令寄存器。注意这个细节呢是在后半边画了阴影，表示是读。然后呢，把所读的指令写进这一组寄存器同样注意细节，因为这个时候是写，所以呢这个阴影画在前半个周期。在同时呢，这个 PC 会跟4去做一个加法，并且回来更新 PC， 也就是在第一级就完成了 PC 加4。接下来看第二级操作。第二级呢，就是从这一组寄存器里面把上一个级存进去的这个指令给取出来，所以阴影在右边表示是要做读取操作。那么这个指令呢，就会分别去规定读寄存器的编号，同时呢，作为是 load 指令也提供了一个立即数。那么这边呢，就会把这个寄存器的数据给存进这组寄存器，同时呢，把这个立即数经过符号扩展也要存进这个寄存器。另外呢，在这儿其实还少画了一个指令译码的过程，就是说我们要把这个指令拿过来经过控制电路去译码。在这儿呢，我们先暂时不看这个控制信号，这个过会儿再说。在第3个级别呢，这是 load 指令，所以呢，它是把上一个级别存在这儿的这个数据拿出来干什么呢？来算这个地址，也就是说把这个立即数以及这个寄存器拿过来放进一个 ALU 来算地址。当然算的这个地址呢，要存到下一个级中间的这个寄存器。再来看第4个级别，就是仿存。它的操作呢很简单，就是把存在这里面的那个地址给取出来，给它放到这一端作为输入，然后呢去执行这个数据存储器的读操作它的阴影在这边一半。那么读的这个数据呢，要放到下面一个暂存的寄存器。第5个级别，也就是最后一步呢，是写回。在上一个级别呢，已经把内存数据给存到这个寄存器了，所以在这个级别呢，就从这里面把这个数据取出来，当然经过这个2选1，要放到这边作为 write data， 然后呢控制去写到这个寄存器里面因为是写寄存器，所以这个阴影呢是左边这一半。在这儿呢，请大家注意，这个图里面有一个错误所以说请大家 try to find a bug。 到底哪儿错了呢？大家想一想，答案呢过一会儿揭晓。我们再来看，如果是 store word 它的执行过程。在这儿呢，我们直接从第3级开始看。这个图呢跟 load 指令是完全一样的，没有区别。
它的操作呢跟 load 也是基本上一样，但是我们要注意一个细节，就是在第二级里面，其实不管是 load 还是 store， 它都是把2个寄存器的值给读出来存到这边。但如果是 load 呢，其实去读第2个寄存器的值呢没有任何必要啊，只不过读过来没有坏处，就是这样去做了。但现在呢是要做 store， 所以这个第2个寄存器的值读过来是有用的。那么在第3级呢，它的操作跟 load 我们说过基本上是一样的，还是把这个立基数拿过来跟第1个寄存器的值相加，产生地址存过来，同时呢会把在上一步里面放到这儿的那个第2个寄存器的那个值，通过这根线给放到后面这个暂存的寄存器。当然这个操作呢 load word 也是去做的，但是呢这样去做没有用，但是 store word 这样去做是有用的。在第4个级别呢 store word 就不一样了，它把这个地址拿过来没问题，但是呢是要写这个存储器，所以阴影在左边这一半，就是把上一个级别存到这儿的那个寄存器的值，通过这个 write data 这个端写进这个 data memory。 在第5级呢，这个图里面没有阴影，说明什么呢？就是说明 store word 只需要4个级别就 OK 了，它第5个级别没有任何操作，它不需要写回。那么现在呢，让我们来想一想刚才所提的问题，就是这个图有哪儿不对，以至于 load word 它的第5个级别的运行是会出错的。我们要特别留意，作为流水线的这个 CPU， 它在2个级别之间增加的这个暂存的寄存器，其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在前一个级别中产生的数据，我在后一个级别要用的话，那么必须给它存到中间这边来，因为在下一个周期前一个级别又去做别的运算了。就是说你不能指望前一个级别把这个数据保存多一个周期等着后一个级别。所以呢，这个图里面的错误就跟这个是相关的。我们来把答案揭晓一下，就是这个地方。我们看在第5个级别把这个数据写回没问题，这个数据确实是在第4个级别产生，存到这边，在第5个级别取出往回写的，这儿是没错的。但是我们注意，写这个寄存器除了要提供写的数据之外，还需要提供写寄存器的编号。原先呢我们是这样连线的，就是这个编号来自于哪儿呢？来自于指令。当然指令呢是在中央这儿暂存的，它是在上一个周期取出来的。但是我们要好好想一想，写寄存器这件事情发生在什么时候？它是发生在第5个级别，或者说第5个周期。当第5级别把数据准备好拿过来准备写寄存器的时候呢，很显然这个时候中央暂存的这个指令早就不是当初那条指令了，因为在每个周期这边会取一条新指令，会更新一下这个寄存器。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时候在第5周期去写的这个数据，它指定的这个编号是错的，是之后某一条指令的。怎么办呢？那就是要追问一下，到底我写的这个编号是什么呢？肯定是本条指令取值所拿过来的编号。所以本条指令在经过取值到这一步一码就可以确定到底要写哪个寄存器了。这个时候就需要把这个寄存器编号也给放到这儿暂存一下，在下一个级别取出来继续向后暂存，再一个级别取出来继续向后暂存，等于说我要写的这个编号一路向右不断的去暂存，等最后一个级别取出来直接拿过来指定这个编号就可以了。这就是我们始终要注意流水线的特点。
我们不能指望前一个部件始终给我们保持一些数据。如果我们需要用一些数据，用很长时间 ，OK， 一路向右暂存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看一看，要想表示流水线，那么我们有2种基本的表示方法，分别是多周期的图和单周期的图。比如说，我们想用流水线去执行这样5条指令，那多周期和单周期该分别怎样画呢？这幅就是所谓的多周期，它很简单，我们把每条指令这样从上往下依次写出来，在每一行就是可以看作是这条指令对流水线的5个级别依次是怎样使用的。那竖着看呢，就是每一个周期，所以在这个图里面，其实我们画了多个周期。对于这个例子呢，从第1条指令开始取值，到第5条指令写回，我们总共是从周期1到周期9。这种图呢，可以比较方便的让我们看到在同一个周期各个资源的使用情况。第2种呢，就是所谓的单周期，其实呢，就是详细的画出整个数据通路。因为我们只画出了一个数据通路，所以呢，这只能是展示某一个周期的情况啊，是单个周期。但是呢，在这同一个周期，这5条指令依次处在不同的阶段，所以呢，可以把这5条指令分别画在不同的这个 stage 上方。那么这样一个单周期的图呢，其实就是展示出了在上一页我们多周期某一列的情况，但是呢，它侧重于展示内部的细节。大家可以根据实际需要来选择2种形式表示流水线。最后呢，我们来看控制信号。在各个级别分别需要哪一些控制信号呢？我们依次看一下。在第1个级别取值呢，不需要产生什么特别的控制信号。当然，在这儿 PC 它的来源呢，要有个2选1控制，到底是 PC 加4还是一个 branch。但是要注意，这个图里面还没有去画怎样实现 jump。如果去实现 jump， 那么这边这个来源显然不是2选1。另外呢，在上一节呢，我们就讲过，如果是在这个级别才产生一个信号来决定到底是不是要跳转，那么就会有一个控制冒险。我们也讲过 MIPS 呢，为了消除这个控制冒险，它在第2级就增加了很多电路，把这个判断要不要跳转以及往哪儿跳在第2级去完成了。那到底在这儿加了什么电路来完成这个提前判断跳转呢？大家可以根据教材去自学，我们上课呢就不涉及了。在第2个级别呢，有一个对计算器写的一个写控制信号。在第3级别呢，主要有2类控制信号，一类是关于这个 ALU 的，分别是它的第2个输入它的来源是什么，以及这个 ALU 是用哪一种功能，所以呢有一个 ALUOP。 这个 ALUOP 呢跟此前学的是一样的，就是它跟这个6位的功能码共同的作为 ALU control 的输入，然后呢产生一个控制信号来控制这个 ALU 做什么运算。这是第1类。第2类呢，就是这个 rect destination， 这就是我们在之前说那个错误要改正，我们需要把要写的那个计算器编号一路传到右边再传回来。但是我们注意，到底写哪个计算器呢？不同指令是不一样的，对不对？我们 R 型指令和 load 指令它写的计算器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把这2个计算器编号都放到这边来，然后呢，在这个级别根据我们的需要去选择其中一个向后继续传递。在第4个级别呢，也是有2类信号，一类是控制这个存储器去做读或者写的，另一类呢是要产生这个跳转信号，就是如果前一步运算结果为0，并且这边是 branch 就是相等了，
并且真的是一个 branch 指令，那么才产生一个 PC source 唯一的控制信号。那在这儿呢，把这个 zero 信号和 branch 经过一个语门，这个设计呢跟以前是一样的并不特殊。第5个级别呢也不特殊，就是一个 memory to reg， 它选的是把内存还是把这个运算结果拿过来要写寄存器。那么这些信号可不可以像以前设计一样，从这边把这个指令取过来之后呢，整个扔进一个控制电路，然后这个电路就分别去产生这么一些不同的控制信号呢？好像是不行的。想想看为什么？还是因为流水线的特点是这每个级别都是在一个不同的周期去执行的。比如说在第4个级别，我需要仿存，需要给出 memory write 或者是 memory read 的信号，但是如果是这样子连线的话呢，这个地方是在第2个级别就一码完成了。难道我们指望这个一码电路把这个 memory write 或者是 memory read 的信号保持这么久吗？这个不可能的，因为下一个周期又会有一条新的指令过来一码，那紧跟着就会产生新的控制信号。那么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其实不难，就跟这边把写寄存器编号一路向右传递这个道理是一样的，我们也可以把这些控制信号一路传递。所以呢，我们就可以这样设计，就是指令经过取值给存到这里，那么在第2个阶段呢，把它取出来拿过来一码，经过一码呢会产生很多控制信号，那么根据这些控制信号是要在哪一个级别使用的，就往后传递多远。比如说有的信号需要在 write back 这个级别使用，那么就经过1次、2次、3次到后面去传递。而有的信号呢，比如说是要到第3个级别去使用的，那么它就只需要经过1次传递就可以了。最终呢，我们就可以把全图画出来，其中这个控制的原理呢跟此前所学没有变化，只不过呢是像刚才所说的一样，把这个指令拿过来扔进这个控制电路，它产生一系列控制信号，根据我什么时候使用，分别向右边传递到相应的这个级别就 OK 了。这样呢，我们就把流水线学习完了。大家如果感兴趣，想知道一下我们该怎样改进电路以解决数据冒险和控制冒险，可以根据教材展开进一步的自学。那本节到此结束。